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教大家點樣更換 Acer Aspire 5嘅鍵盤，步驟簡單易學，就算你係初學者都可以試下。首先，準備好所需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撬棒和新鍵盤。俾大家提提，為咗安全起見，記得先關閉電腦並拔掉電源。第一步，將電腦翻轉過來，揾到機底嘅螺絲，使用螺絲刀將螺絲一一拆卸。留意唔同顏色或長度嘅螺絲，方便安裝翻去。拆完之後，小心地用撬棒撬開機殼，注意力度，避免損壞卡扣。第二步，打開機殼後，你會見到鍵盤連接線，小心地將連接線斷開，然後將舊鍵盤輕輕取出。呢個時候，記得檢查周圍有冇灰塵或者雜物，如果有，建議用清潔劑清潔一下。第三步，將新鍵盤放入原位，並將連接線重新插好，確保插頭對準，插緊啲。然後你可以將機殼合上，並重新將螺絲鎖緊。記得檢查每一個螺絲，確保穩固。完成所有步驟後，將電腦翻反過來，連接電源，開機檢查新鍵盤嘅功能是否正常。如果有問題，唔使擔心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檢查故障原因，確保你嘅電腦運行順暢。如果你唔懂得自己更換，或者冇時間，記得可以選擇我哋嘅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。喺維修前，我哋會提供詳細報價，讓你心中有數，無需擔心額外嘅開支。希望今次嘅教學可以幫到大家，令你哋嘅 Acer Aspire 5更加好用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